这是一个超级酷炫的99A 主战坦克合金模型，但是放在这个场景里感觉差点意思。那如果来给它搭配一个仿真战场场景模型底座，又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呢？大家好，这里是大车小车都很酷的龙哥车库，今天就来拍下这个坦克实景底座，长44厘米，宽26厘米，看这里还有坦克履带的印子，可以适配1:32的坦克模型。让我们先来试一下这个比例小点的1:50的坦克合金模型，再来搭配一张背景纸，这个坦克模型搭配这个场景，看起来真是非常的酷炫。再拿1:32的坦克模型跟底座履带的印子正好相吻合。这个场景底座除了放坦克模型以外，放一些战车、越野车或者是重卡房车等模型，看起来效果都是非常的帅。这期视频就到这，咱们下期再见。